大家好，这里是最强折腾王。说起弹弓啊，应该是很多70后、80后、90后的童年回忆啊。那时候的小孩子啊，放学回到家就会拿起弹弓去打鸟啊、打鱼啊之类的，可以说是玩得非常的开心。那时候的弹弓呢，制作上非常的简陋，可以说直接是用那种很粗糙的铁丝做成的，但是这也阻挡不了当时的我们玩弹弓的那种乐趣。今天我们就来试玩一款现代版的弹弓，非常的便宜啊，只要10块钱一把。整个造型呢，看上去比过去的弹弓真的是好的太多了，太先进了感觉。它上面呢是一个银色的一个结构，看起来非常的坚固，下面呢是一个金色的一个把手，非常的有金属质感，拿起来呢也很有分量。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皮筋呢是这种很有弹性的，而且非常的宽，不像我们传统的皮筋，它是这样一条一条这样接起来的，它是直接这样一条很宽的皮筋，然后呢它的弹性非常好，可以拉伸很大的程度。另外这是一个皮兜，就是用来放子弹的一个皮兜，应该玩过弹弓的应该都知道，这个皮兜呢质量也蛮好的，摸起来蛮牢固的，应该是牛皮做的。最让我震惊的就是它旁边这个红色的激光的这么一个装置，它的作用呢就是当我们去瞄准某个物体的时候，更好的帮助你瞄准这个物体。我们来打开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，就会有一个红色的激光线，到时候我们只要把这个红色的激光线对准我们的目标，然后啪的一下打出去，就可以很轻易的击倒对面的目标。这个是传统的弹弓完全不具备的，以前的弹弓必须完全靠我们自己的眼力去瞄准它，现在呢都有辅助装备了，这一点非常的牛逼。好，说了这么多，我们下面就来体验一下，让你们看看我的弹弓的水平。好，我们先来简单玩一下，我把这个瓶子放在我的桌子的对面，看看能不能把对面的那个瓶子给打到，肯定打得到，对不对？这么近嘛，把红外线装置开起来，拉满弓，发射，哇，打中了，非常的简单，你也会对不对？这么近，现在我把它放得再远一点，看看还能不能打中它。我们把它放在这里，比刚才的距离扩大了一倍，瞄准，射，哎呀，打到了，但是没有打倒，再次瞄准。哦，这个打不倒啊，这么顽强的吗？第三次准备，我就不信打不倒你，还打不倒，我的个妈呀！最后一次，一定打倒他！耶，终于被我打倒了。刚才只是室内热身了一下，下面我们去室外来大显身手一下。我把这个瓶子放在它上面，然后我跑到那边去。就在这里，我把它给打倒。没打中，再来一次。打中。通过刚才的试玩呢，瞬间又让我感觉回到了小时候啊。不过我感觉我的弹弓水平有所下降啊。以前即使我站在很远的地方，也可以做到百发百中，百步穿杨，百米之外取敌方首级，现在必须要站在很近的地方才能达到。宝刀老了，不过整个体验过程还是相当有意思的，超级过瘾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麻烦给我点个赞加关注，如果你有什么新奇的东西想推荐给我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里面告诉我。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